各位团员，这是我们幻影烧蛇集团的2军的伟哥，那他现在在睡觉，然后好像在做梦一样。哇，好强的打呼啊！好好笑。他在抽血哦，还在抽血哦。又来他机器，他机器。又来有人发布。鸭子都不来了。这人怎么会机器？立刻牙齿露出来就是要勾了。伟哥，不要再机器。呀，不会。呀！牙齿。好痛啊！实在太好笑了，他下头笑到肚子痛，他下头笑到。跟着笑啊！伟哥，你这一招在哪里学的？大家都在欣赏。注意看，他真的会挤气，嘴巴会越来越大，最后还露出一个笑容加牙齿给你看。啊，又来了，牙齿露出来了。啊，肚子好痛啊！笑死我了！不想录了。我再这样笑下去会胃痛，拜拜。我继续打我们的德州扑克，崩痕已经输个精光。一开始超强的，可是到最后他还是输了。看了没有吗？是吗？